航海王推出了全新益智休闲手机游戏《航海王 Boom Boom Journey》，采用简单的连线消除玩法，搭配上航海王里各种熟悉角色，玩家只要将三个以上相同的蹦蹦连线，就可以发动攻击。关卡中的敌人也会发动各具特色的攻击来干扰我们，但我们只要消除指定数量的人物之后，就可以发动角色专属的强力技能，像是鲁夫经典的橡胶枪乱打，就可以随机消除五个蹦蹦。特别的是，游戏关卡设计和漫画剧情结合得很不错，相信有看过原作的玩家都能够随着关卡的推展回顾剧情哦。